在那个网络的部落格有看到一位妈妈写自己跟她女儿之间的故事。她说有一次啊，她女儿就是有一点点感冒症状，然后她就想说啊，那你去用盐水漱口。小时候我妈妈也是这样讲，可是她女儿就觉得说啊，为什么我要去？我不要。就没想到第二天变得很严重，去看医生，反而就是也没好，就是开始咳嗽啦。然后后来她想说，哎，那是不是可以用个食疗？所以她就用冰糖萝卜，就2个母女一起吃，哎，没想到就效果还蛮好的。这是我第一次听，哎，冰糖萝卜对咳嗽很有疗效吗？对啊，其实就是坊间的一些咳嗽的小偏方是真的很多，是。但是为什么呢？还需要医生呢？就是因为咳嗽小偏方啊，它可能只适应某一类型的咳嗽，或者是某一类型的这个体质的人，是，那他就没有办法去适应所有类型的咳嗽。那因为咳嗽本身呢，它所引发的原因比较多，也比较复杂。是，那咳嗽本身它变化性也比较大，常常一下子痰变白的，一下子又变黄的。那所以说医生所要考虑的层面会比较多是，也就是说，因为咳嗽的确它在治疗上是稍微比较棘手一点，但是只要辩证正确，有时候也可以在1、2天之内就得到缓解那在短时间之内得到治疗。有没有平常啊？譬如说我们可以按摩什么可以缓解？譬如说有时候正在咳嗽，真的按一个穴道就可以缓解，那真是太好了。有，我们平常像我们平常最常用的合谷穴这对咳嗽很有效。有，它对咳嗽，因为它我们常说面口合谷收，就是说口腔周围的咳嗽也是这里这个地方的，它都有疗效所以这个合谷穴呢就在我们的这个虎口比较靠近食指的这个骨头的这个地方我们就常常给它按压按压然后呢另外一个穴道是曲池穴，曲池穴就是在我们这个手肘手肘呢这个骨头跟骨头接缝的地方，你只要从这个接缝，那往凹的对往这个骨头的地方去压这个三角的这个顶点往骨头的地方去压这样子就会达到一个就是起到我们增加我们机体免疫的一个效果。那另外一个穴道是在我们的这个大椎穴的旁边旁开0.5寸，叫做定喘穴。定喘穴就是说它这个地方呢有一些神经可以抑制我们的咳嗽因为这边其实在这个附近都有很多的交感神经节，它可以把这个神经传导传到我们的肺部，让它起到一个抑制咳嗽的一个作用。那另外呢，在我们的这个第3椎旁开1.5寸也就是肺腧穴。肺腧穴也是一个治疗咳嗽常用的穴道其实这些都是在刺激这个地方的交感神经，让它交感神经比较活化。那交感神经一活化，我们的气管它就比较会放松，那整个痰就比较容易出来。那刚才讲的不管你是按摩哪一个穴道，其实现在已经有现在的这个理论已经证实说，只要我们去按摩的话，我们脑部呢就会分泌一个叫做脑内啡这个东西 endorphin 那这个东西呢，它是吗啡止痛的3倍。就是我们自体会分泌，对，自体会分泌那这个东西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神经传导物质，会让你比较愉悦会让有消炎的作用，有止痛的作用，那它本身对机体的这个恢复力也会增加，所以你就多按在不知不觉之中就可以稍微缓解一下你的咳嗽。